今天豪宅剧要跟大家分享的是 Kaberly 系列的积木的 K20806 Hello Kitty 汽车 Hello Kitty 巴士啊。我发现他们好像宅剧系列的好像都没有人偶、欸、都没有看到，他们都好像都分成场景人偶人物组，或者是像这种宅剧啊，好像都没有 Hello Kitty 人偶是他们那个场景组有，但他并没有在这一组里面有。然后正面这样子，这一个前面车头这个 Hello Kitty 的印字是唯一一个有印字的零件啊，唯一有印字 Hello Kitty 很明显的零件，其他地方就是直接像这个侧面的跟这蝴蝶结这两个零件是印字的，另外一面也是。然后我的这一组我觉得有点比较不好是，我拿到了一个瑕疵品啊，你可以看到它的后面这个方形的这个。前面车头这边有这个方形的印字，可以看到基本上没有任何的瑕疵，但是它后面的这一块我不知道什么，我拿到了一个瑕疵品、啊、等一下，我拿到一个瑕疵品，这样可以看到很明显啊，就是有好几块它的那个漆糊掉了，这我不是我刮的，我一开始拿到就这样，这样蛮奇怪，然后上面这样子、啊，这个我觉得我算是拿到瑕疵品，那轮子可以动啊，没有。我觉得这一组，我个人不推荐这一组，因为我觉得这一组 Hello Kitty 印制的零件没有很多啊。巴士是可爱的，但是我觉得不够，这个真的印的很小。上面看这样子，那比较有趣一点是这个可以整个头拔起来看到里面、啊。那如果你要看到后面后车厢这个，其实这片也可以掀起来可以看到里面，里面这样子，巴士里面这样子。侧面、正面、转圈，大家看一下，里面这样，拔太用力了，连这个都拔掉。里面这样，正面，大概这样。这个我个人没有很推荐，主要是因为我拿到这个，我觉得有点不是很爽。怎么会拿到一个瑕疵品？他们品质，上次有一组。我后来拍照的时候，我发现一开始我拿着没有注意看，我发现它那个漆也是掉了，所以它的漆品质我觉得还不够好啊。乐高的品质也没这么厉害。这边这样，那蝴蝶结部分做的还不错啊，至少蝴蝶结是直接一个零件慢慢拼出来的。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考虑去购买这一组啦，虽然我个人觉得这一组还好，并没有很推荐。这是 Kaberly 的系列的 K20806， 有兴趣的朋友考虑。盒子这样子，我刚刚没有拍盒子，然后有 Hello Kitty 3DO 的授权。